外面怎么这么吵，在干什么？那不是北大吗？过去看看他在搞什么。他好像在偷我家的树，敢动我的东西，是不是老虎不发威当我是病猫啊？拿捏，必须拿捏，在北大后面放个炸药，趁他不注意直接点燃，跑路跑路。再见了兄弟，再见。哈哈，看你还敢不敢跟我作对，回家玩我的世界去了。不对，我得赶紧去秘密基地里，以北大的性格肯定会报复我。我还是先躲起来吧，家里已经给他准备了一个大礼包，先在这玩会 Mic。 今天是个砍树的好日子，等会回去做谁呀、啊？肯定又是小子，怎么整天跟我作对，家里没人，去楼上看看。可恶的小子，别让我抓到你，他的菜地，敢惹我全部拿走，今天非得让你尝尝我的厉害。水里还有鱼，全部拿走。这还有命令方块，按一下肯定从这里传送走。听到北大惨叫了，快去我的密室里，从这里跳下去，两边都是我设置的机关，二选零都是假的，以班主任的智商肯定不会发现，他肯定以为有个真正的命令方块。我先去这个门后面玩会我的世界。怎么被传送到了天上？这小子学习不学好，怎么坑人的本事一套一套的？这果然是个传送指令，去找一找小子跑哪里去了。拿上我新买的一稿子9999的武器，前面好像是个密室，就在树下面，跳下去看看。前面又有一个按钮，过去按一下。没有撤退可以。就这，我还以为有多狠呢。吓唬小孩还行，去门后面看看，这怎么是个死通道？我的苦力怕好像没有炸，那我岂不是在这很危险，跳下来在这玩，我就不信还能追到这里。对面也有一个按钮，难道又是会放？再见的漫画情怀，我就要远航。听到北大惨叫了，带上我的电脑快溜，我去，我的电脑好像烧坏了，算了，喝一瓶冰红茶，从这跳下去，上面有隐藏方块，他肯定不会找到这里的，这里不要跳下去，这下面是虚空，按钮在头上面，这样直接回到家门口，回家玩我的世界咯。小子的电脑，我的世界还没关掉，他已经被我吓到这种程度了，跑不远了，快追，跳下去，跑酷，这可难不倒我，我当年在幼儿园，这怎么有隐藏方块？让我从这边挖过去，这小东西还要拦我，不可能，谁都不能阻拦我教育小子的决心。又有一个地洞，跳下去看看，门后面有什么？我丢，怎么又是放屁的苦力怕？真臭，这小子恶心人有一套，还是个假的通道。我知道了，出口肯定在岩浆下面，拿个方块垫上去，身上还有一瓶冰红茶，刚好天助我也，喝了，去岩浆里看看，小子肯定躲在这里。看来我猜对了，还想坑我，不可能，估计他就在前面的坑里啊，是虚空。我操我操你个。北大，我们来玩打雪仗吧，为了不让别人说我欺负老年人，我先让你两组雪球。我用雪球，那你用什么？那你呢？哎，我随便就行了。看你还敢不敢跟我作对，在这里再给他放桶岩浆，给北大一个教训，这就是上课针对我的代价。放好了，等他传送过来直接嗝屁，那里也不能去，全部都是陷阱。先在这玩会电脑，等一会北大。我去，这是什么玩意，这比邻居家的老母猪还能吓，刚刚就是被这个东西坑惨了，这小子居然敢拿这个东西射我，等下我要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，让他也尝尝这烈焰弹的滋味，他应该就是按这个按。这里怎么会有岩浆，肯定又是奥安那小子，我不就是在课堂上说了几句他不好听的，他怎么生气了，他应该就在前面，过去看看。北大过去了，这下有好戏看了。怎么什么也没有，下面是什么东西，我去，我怎么掉下来了？苏醒了，猎杀时刻。听到北大狗叫了，那岂不是此地不安全了？按下按钮，来到花了9.9从病西西那里买的飞船，上面有个矿车，
用下小走位位移上去。 OK 呀，接下来就等北大上当了，对面的箱子打开就会爆炸，我在下面埋了十吨 TNT。 不说了，先玩会我的世界。可恶，我本来不想生气的，可是这小子这样坑我，再一再二不再三，小子的电脑还在这，抓到他必须好好教育一下。北大过来了，他直接奔着箱子去了。三二一，拜拜了您嘞。哈哈，北大死也不会想到下面有陷阱，电脑就不要了，按下前面的按钮出去，这是一个选择题。放心，两边都是假的，我先去这个下面等他。这次我决定不再躲了，我要像一个男人一样去战斗。我在这金色传说一整套的下界装备，也是花了9.9块在病西西买的，万事俱备，只欠东风。这么慢，继续玩会我的世界等他。这小子的陷阱怎么像老母猪下载一套一套的，电脑都没带走，肯定被我吓得屁滚尿流，直接把电脑给他拆了。有个按钮，按一下，这好像是个选择题，329856的二次方，看一下都有什么答案。 3.15926 4.83357 真実はいつも一つ，就是右面的。这小子炸我，估计他自己都不知道答案吧，那一定是这个了。两个居然都是假的，这里的沙子不一样，挖开看看。北大，我等你好久了。为什么要坑我，你这小子？因为你上课太嚣张欠揍，你还敢打我，那就别怪我不客气了，看你以后上课还敢不敢点我的名。一天不被打，我是浑身难受。看看北大在干什么，他在玩电脑。看我给他一个好玩的，我在病西西9.9块买的弓箭，威力怎么样？我丢，这9.9块花的不亏。在他门前放一个压力板，这下面已经提前被我放置了 TNT， 等北大出来直接升天。先在这玩一会电脑，等北大，马上就有好戏上场了。Later， 北大出来了。他可能还在好奇脚下为什么有压力板。北大升天了。我去，我的电脑呢？这在病西西9.9块买的电脑果然不能用，这个里面是我的密室，放个方块垫过去，不然会落到岩浆里面。等下站在这个压力板上，北大过来，我直接阴他一下，让他老是跟我作对。先玩会电脑。我的房子，可恶的小子，我辛苦做的房子就这样被你毁了，他肯定躲在里面了。小子，你最近皮痒了是不是？连我的房子都敢炸？你怎么敢打我的电脑？在我眼里你跟电脑比差远了，你完了，等着，拜拜了您嘞。北大被烫的毛都不剩一根，溜了。他已经知道破解之法，这里是我给他做的小监狱，等下北大传送过来直接被困在里面，把这个传送命令方块给堵上。老王给你最爱最爱的下界合金镐，你会帮我看守北大？好的，没问题。我先在这玩会电脑。可恶啊，这个地方怎么是个收缩方块，刚刚就是因为这个被坑了，小子肯定从这逃跑了，追。北大，你怎么不装了，被我关起来了吧？我不服，你这小子太阴了，有本事别走，敢不敢光明正大跟我打一场？光明正大，北大，你在电视剧里都活不了第二集的人物，不配做我的对手。到家了到家了，先玩会我的世界。老王快把钥匙交给我。不可能，小婉让我看好你，他错了，明天给我20块绿宝石。我北大出双倍。就你，得了吧，不讲信用的家伙，宁愿相信老母祖上诉，也不能相信你的话。我给你最爱的橡树树苗，求你了，放我出去吧，老王。呵呵，树苗狗都不要，那我只好自己用手打开了。Later， 让你不给我开门，给我去世吧，老王，这就是得罪我的下场。还有那小子，我饶不了你，他家应该就在这上面，过去看看。小子在那里玩电脑，听到北大的声音了。快躲起来，老王这个家伙敢背叛我，还想要我的绿宝石，门都没有。还好家里提前做了陷阱，不然我就完蛋了。去这个上面等他，
这个门不能动，不然会被传送走。旁边有隐形方块，慢慢的过去，在这等会北大，老是打扰我玩我的世界，烦死了。人呢？刚刚还看到了，这里有个活板门，看看是什么。岩浆，应该是障眼法。小子家里怎么还有陷阱？这幅画是假的，果然有个命令方块，哈哈，被我找到了吧？他应该就在这上面，抓到他直接狠狠教育一下。北大上来了，小子快把门打开，等我破了门就不是写100遍作业这么简单了。等你过来破了门再说吧，不是我瞧不起你，北大，以你的智商过来不知道猴年马月了。呵呵，我手上可是有从老王那里抢来的稿子。那你过来啊。这是你说的，那别怪我不客气。哈哈，听到北大惨叫了。哎，我又来了。你怎么又回来了？今天不揍你，我北大倒着写。北大，你先闭上眼睛3秒，我给你个惊喜。等3秒又怎么样？北大嗝屁了，继续玩我的世界去。刚刚好像有个大黑耗子飞过去了，什么情况？谁啊？让我去看看。我丢，这不是北大吗？小安，快救救我，我是来给你送作业的。本来还想救你的，那我现在送给你一个快速回程，让我写作业。不可能，北大你就放心的去吧。哈哈，谁不知道我从来不写作业，回家玩电脑去了。我给这小子送作业，他居然敢用岩浆烧我，必须抓住教育一下。我去，北大怎么这么快就追上来了？快跑，用末影珍珠瞬移到对面，后面有屏障，跳不过来的。去对面继续玩电脑，这个地方应该安全了吧？终于上来了，可累坏我了。电脑还在这里，人跑哪去了？在对面，看我的小身法。不好，有屏障，这小子可真聪明，从一旁绕过去，直接来个偷袭。没有撤退可言。我来。北大，你看我手上的是什么？不讲武德，下去吧你。是时候从这里出去了，从那边过来会传送到一个坑里，在坑里放上岩浆，等下北大过来直接嗝屁，再来一桶，这招叫万无一失，大功告成，先玩会电脑等北大。气死我了，不知道我有恐高症吗？这里有个按钮。北大被烫了吧，看你还敢不敢让我写作业，接下来去我的密室里，把我的电脑破坏了，不能留给北大。这从病西西9月9日买的电脑质量太差了，我的密室就在这里，这里有3个门，这个里面看似是钻石，其实下面是虚空，这个就不用说了，岩浆池，去这个门后面。这个看似是虚空，其实下面有隐形方块。北大一看到虚空，肯定以为这是陷阱。我先玩会电脑等他。这小子太阴了，敢在这里放岩浆。今天我不抓到你，我就不做北大。这里好像有个密室，果然在这里，有3个门，左边的还开了。小子是不是在这里面？不对，下面好像是虚空，这个应该是障眼法。3个门都打开看一下，这个有什么东西？岩浆，肯定是坑人的。这个是什么？钻石，花小子，别以为给我钻石我就能放过你。今天天王老子来了，完了 ，BBQ 了，完了完。那出口肯定是岩浆里了。奥利给！臭啊！这难不成还真的在这里？小子，你完了，你完了！看到我手上的18米稿子了没？我丢，北大，你敢动我的电脑，你完了。敢动我的电脑，直接拿捏。这是什么地方？这里难道是小子一会逃生的火箭？想逃跑？不可能，我直接给他放上 TNT。北大应该不会追过来了，该回家了。回家玩电脑多是一件美事啊。这，北大你怎么会在这里？小子，什么也别说了。接受制裁吧。不要啊，北大，我错了。现在说什么都没用了。看我给北大做的玩具，他一定会喜欢的。电脑昨天被北大炸了，老王，你这里的电脑怎么卖的？一组电脑卖4组绿宝石。我丢，一组，你这电脑病西西进的货吧？
我先来一组看看配置怎么样，刚好够四组，给你放箱子里了。等下北大来的时候记得帮我拖一下，谢你了老王。好的，你是第一个买我电脑的，这点小忙我帮你。先去楼上试一下电脑怎么样，老王这装修的不错啊。不管了不管了，先玩会电脑。这是什么东西？这肯定又是奥安那小子做的，昨天把小子的电脑炸了，就做这个恶心我。北大怎么跟过来了？快跑，此地已经不安全了。还好我提前在这里做了传送方块，把脚下的活板门打开，等下北大过来直接掉到虚空。先在这玩会电脑，等下看北大掉到虚空里。家具城，老王，你看到奥安那小子了吗？没有，绝对没有，我今天一个家具都没卖出去。敢欺骗我，我刚刚都看到那小子往这跑了，这就是欺骗我的下场。老王的绿宝石全部拿走，小子肯定在楼上，必须让他跟我回去上课。怎么没有人？小子跑哪去了？这里有个活板门，有个拉杆，小子肯定从这跑了。刚刚有个什么东西掉下去了，应该是北大，北大太惨了，哈哈哈，去我的密室里。这从病西西买的电脑果真不能用，算了，这个不要了，赶紧跑，我的密室在这里，下面有很多陷阱，这里有隐藏方块，直接走肯定会掉到岩浆里，我直接利用身法小走位过来，先在这玩会电脑等北大。小子居然在这挖了一条虚空，刚刚可疼死我了。小子的电脑还在这里，我的世界还没有退掉，直接给他砸了。找找小子的密室，这里怎么有个火把，好像有个密道，小子肯定就在这里。小子，把电脑交出来。北大，你挺牛啊，有本事进来抓我。你等着，等我过去你就完蛋。让你抓我，我的隐藏方块可不是闹着玩的，接下来去我另一个密室里，就在这里，这两个按钮不能按，全部都是陷阱，把这里给堵上，让北大误以为只有两个选择。我先坐矿车出去，在这里及时跳车，不然会掉到岩浆里。这里有我一个飞机，等下北大过来我就坐飞机逃跑。这个地方居然有隐藏方块，小子跑哪去了？电脑还在这里，肯定被我吓得屁滚尿流。这里有两个按钮，男左女右，所以我选择。啊，妈妈，我死定了！那这样小子肯定躲在右边的了，居然敢放 TNT 炸我，简直不把我这个北大放在眼里。这里的方块不一样哦，有个轨道。小子肯定坐矿车跑了，让我抓到皮给他扒了，冲冲冲！完了，芭比 Q！ 小子，终于逮到你了，接受制裁吧！敢这么坑我，我要让你爸妈都不认识你！打我，我直接开飞机跑路！北大，拜拜了您嘞！啦啦啦，今天是玩电脑的好日子。咦，这不是北大吗？看看他在干什么。北大，你在这里干什么？昨天被你搞得浑身疼痛，当然是住院了。是因为我吗？北大，对不起。你小子还会说对不起？北大，我请你喝你最爱的鸡汤。北大，难受就要喝鸡汤，下次记住了吧。老王，你怎么在这里？我来你这屋玩会电脑，你不介意吧？不介意。你是我的良师益友，亲朋兄弟啊，还得是你老王。北大完全不靠谱，给你一瓶冰红茶，我去隔壁玩电脑，就是这里了，等下北大过来有双重陷阱等他。老王，奥安那小子呢？没看到，绝对没看到。没看到是吧？你们还真是一对好兄弟。去隔壁找找他，一定跑不远，居然给我放岩浆，臭小子，他果然在这玩电脑。小子，现在都敢在门后面放岩浆了。岩浆，我这还有更狠的。还有什么？放马过来，我这下界合金镐。我给你堵上，看你怎么射我。我等这个箭射完，我再进去。我还能走位。哎，走位。
不行，北大这小子挺聪明啊。对了，我脚下好像有个狗洞，把这个方块挖了，钻狗洞出去，希望我的剑能为我多争取一点时间。前面就是我的密室，安全着陆。这个地方看似是一个虚空陷阱，但是它的破解之法在最左面，因为最左面被我放了隐藏方块。全部给他拆了，小小年纪不学好，学剑真是好剑啊，好剑。还有小子的电脑一块砸了，他刚刚好像钻狗洞出去了，希望外面没有人，要不然我堂堂北大居然钻狗洞。这里是小子的密室。北大，你终于过来了，我等你好久了。你小子怎么过去的？算了，看我左脚踏右。北大嗝屁之前还要砸我的电脑，这个老六我真的服了。前面的看似是一个小跑酷，其实是陷阱。喝一瓶冰红茶跳岩浆里，这里才是我真的的逃生出口。北大怎么也想不到是在这里吧。先不要走，我还要听北大的惨叫，玩坏电脑。看我直接挖过来，还是我聪明，就这一个小跑酷还想难得到我，就这就这。感受到了我的苦力怕的威力了吧？走之前在铁门下面放个压力板，然后从旁边出去溜了，回家玩我的世界去喽。那真正的出口肯定在岩浆里了，喝一瓶冰红茶下去看看。小子让我抓到，饶不了你。果然在这里，被我发现了吧？电脑还在这，带上武器去前面。前面好像在举办电竞大赛，这怎么能少得了我呢？老王，我是来参赛的，这次的冠军我拿定了。你们看我干什么？质疑我的实力？我今天就让你们看看。小子果然在这里玩电脑，看我给他一掌。谁啊？北大，你怎么来了？小子，怎么又逃课？快跟我回去。北大，我在参加电竞大赛。我不管，快跟我走，月底就要评优秀教师了。要是你坏了我的好事，我就要坏你的好事。还好提前在这里做了密室，不然我还真拿北大没办法。直接走左面的路，这上面有隐藏方块，北大是看不到的，走右面他必死无疑。先玩会电脑。小子人呢？我一个不注意怎么就没影了？这边有火把，小子肯定躲密室里了。小子你还敢跑，看我抓到你，皮给你扒了。北大果然走左面的那条路了。北大，你真是个大聪明。多谢夸奖，你也不看看我是谁，就这个小。估计北大怎么也想不到石头上面放了隐藏方块吧。北大可真惨，这病兮兮九块九买的一组电脑可真破，下次再也不买了。这个不能按，会给予255倍加速，加速的终点是凋零，只要速度够快直接就会掉下去。我先来这玩会电脑。这里居然被放了隐藏方块，这小子可真坏，这上面应该也有。好家伙，我刚刚直接过来是不是就抓到小子了？这里不对劲，会有这么简单？挖开萤石，哦，果然被我发现了。我就知道事情没有这么简单，先去门的后面看一看，怎么这么多水？这应该是个下水道，小子不会游泳，应该不在这里。果然没人，这只是一个缓兵之计。可恶，这里有个按钮。这里还有个命令方块，按一下。听到北大惨叫了，刚好下雨，天助我也，今天我要化作雷神，来给北大一个惨重深刻的教训。可恶，居然有凋零，看来上面才。北大来了，接受制裁吧。这什么时候开了一家餐厅？这不是北大吗？这竟然是北大开的餐厅。把这个大炮封印给解开，新店开业竟然不请我吃饭，必须给他个颜色看看，就是你了，超级无敌暴龙加农炮。估计北大现在都懵了，他现在在救火，真惨，哈哈哈。
溜了，快去我的密室里，从这个洞口跳下去，前面的岩浆是陷阱，北大看到没路了肯定会跳下去，我从旁边的路下去，这有个拉杆，拉一下就会出一条路，把这里堵上，别让北大看到。接下来往里面走，看似是没有路了，其实这是一个隐藏门，先在这玩会电脑，等一会北大。我花费巨资开的餐厅就这样被炸了，这肯定又是奥安那小子干的。忍一时越想越气，退一步越想越亏，不行，我必须把他抓过来教育一下。前面有火把，肯定是小子的密室，这次要做好万无一失，千万不能再次被坑了。有岩浆，奇怪怎么没有路了，小子肯定去岩浆里了，只有这一条。听到北大惨叫了，把电脑砸了，喝一瓶隐形药水，前面又看似没有路了，这其实是个隐藏门，里面被我放了猪灵，北大目光短浅，肯定不知道这是什么，从角落里跳出来，再把门关上，前面的地狱门不要去，是陷阱，先在这玩会电脑。这边的泥土不一样，挖开看看，果然有个通道，有个拉杆，拉一下，有条通道出来了。小子要是在学习上这么用功，那就特大欢喜了。有个通道，怎么是这个颜色？没路了，不会吧？前面又是个隐藏门，被我猜中了吧？这都是什么东西？我怎么没见过？猪怎么站起来了？感受到了我猪灵的厉害了吧？从这个地方出去，下面的钻石不要动，钻石下面是虚空，北大肯定会挖的，到时候直接掉虚空里面。咦，什么时候多了个这个东西，看看是做什么的。现在这么卷的吗？装备都有野生的了，全部拿走，等下我要跟北大 PK 一下。我丢，全部都是野生的，帅帅气气。这里还有个决斗场，刚好一会我跟北大 PK 一下，先在这玩会我的世界等他，把装备拿下来，一会看到我他就不进来了，我真是个大聪明。我直接从旁边挖过去，我就不信这次还能打我。果然这些东西只要你不碰他，他就不会找你。哦，果然有条通道，有个地狱门，小子应该跑地狱去了，等着接受制裁吧。小安，感动我的餐厅，耶稣也留不住你，我说的。 Later， 我来。地狱门不能去，那在哪里呢？有个拉杆。哦，钻石，不会又是陷阱吧？先把角落的挖下去，下面有方块，不是陷阱，还算这小子有点良心，那我就不客气了。小子在前面玩电脑，看我偷偷摸摸进入，给他一个大笔灯。谁啊？谁打我？北大，你干什么？小子，照我餐厅的是不是你？就是我，你能把我怎么样？有本事跟我正面 PK 一下。北大，你的装备在箱子里。你完了，你完了，我用这个装备，那你用什么？我随便就行了。你小子怎么这么好的装备？那这样，北大，我先让你打一分钟。这可是你说的，别怪我。我来。Later。 哈哈，北大被我的反甲烦死了，没想到吧。老王开题，小王你老爸呢？我老爸出去了。行，帮我开一台电脑。对了，帮我看一下北大，如果北大来了记得通知我。你放心吧，我老爸说了你是我们的老顾客。我先玩一会电脑。小子，终于让我找到你了。小安，北大来了快跑。还好提前在这挖了狗洞，不然我就凉凉了。踩这个压力板上去，把脚下的金块给挖了，等下北大上来直接掉下去。下面我已经给他放了他最爱的鸡汤，先玩会电脑。小子，受死吧。怎么没有人？小家伙，奥安那小子呢？算了，我自己找。敢在这里开黑网吧，你完了。这里有个狗洞，下去看看。哦，有个压力板，小子肯定踩。刚刚是什么东西搜一下下去了，应该是北大。我先走了，这个病西西9.9块买的电脑就不要了，
后面的门是陷阱，从这里跳上去，北大一定不会发现我在这里的。先在这玩会电脑，不要被里面的凋零看到了。小子，气死我了，下面竟然是岩浆，把他的电脑砸了，他一定在这上面。完了，芭比 Q。北大感受到了我凋零的厉害了吧？这里坐车下去，前面还有个大惊喜在等北大，前面要及时跳车，不然会掉虚空里。北大一个不注意，直接嗝屁。我去旁边的洞里等北大，这里有两个选择，喝一瓶冰红茶跳岩浆里，水里有几个大宝贝，一会儿吓哭北大。我先去岩浆里玩一会电脑。这里怎么有个梯子？道安那小子肯定从这里出去了。这次抓到你，我一定狠狠惩罚你。他的电脑还在这里，肯定被我吓得屁滚尿流了。小子坐车跑了，趁他没走远，赶紧追。这里竟然是虚空，那小子跑哪去了？这边有个洞，怎么又是二选一？岩浆和水，傻子才选岩浆，去水里看看。妈妈呀，这是什么玩意，好吓人啊，我要回家。喝一瓶冰红茶，去岩浆里。小子敢用模型吓我，你完了，你完了。小子，你敢用模型吓我，我不仅吓你，我还要打你呢。这就是打扰我玩电脑的下场。按下这个按钮出去，把这些石头挖了，下面有我放的 TNT， 北大传送过来出不去，肯定往下挖，到时候直接踩中压力板，我请他免费上天的飞机票。我先回家玩电脑了。小子怎么跑了？刚刚敢偷袭我，不讲武德。这是什么地方？这小子是把我堵在井里了，还好我带了铲子，直接挖一条通道出去，我真是个大聪明。完了，芭比 Q 了，完了完了。小子不跑了吧？终于被我抓到了，你怎么不牛了，臭小子，我去校长哪里领奖了，你小子在这待着吧。北大终于走了，是时候实现我的逃跑计划了。北大抓到我后竟然不搜我的身，把这些东西挖了出去，还给你，狗都不要。北大肯定在跟校长商量怎么惩罚我。先去下面这个三室一厅，这里是我的家，当然这里也有机关，等下北大来了肯定是哭着回去的。我先带个蛋糕去密室里，就在前面的画里进去，然后从这里跳下去，这里有我设置的连发键，等下北大来了直接让他嗝屁。我先在这玩会电脑。小子人呢？跑了？我这个月5000奖金岂不是要没？这后面应该有个密室，果然在这里。小子，你现在可是移动的5000，别跑了，跟我回去束手就擒吧。这小子什么时候在地下做了个三室一厅，装修这么好，肯定花了不少钱。他肯定在卧室里待着，没人。我去，有大钻石，我的了，这几颗就抵挡我的5000了，这就是坑我的后果。什么？什么？就这啊？我还以为有多狠呢。那接下来就是挖钻石时间，这放屁的苦力怕我还是第一次见。不管了，先挖钻石。怎么还有一只？这话不对劲，果然有密道，下去看看，小子肯定就在这里面。北大来了，快启动我的机器。哈哈，感受到我了超级无敌暴龙发射器了吧？干北大还敢不敢追我？按一下这个按钮出去。老王，我来找你玩电脑了，这次我肯定比你先通关 Make， 这次我们继续比。小子应该是从这里出去了，这怎么是老王家？小子在玩电脑，偷袭他一下。谁打我？北大，你怎么追过来了？打不过，快跑快跑，把这个泥土挖了，然后倒上几桶岩浆。北大来了直接嗝屁，我真是个天才。小子怎么跑了？这么多钻石全是我的了，那我就不客气了，追上去找他，这次我不。刚刚下去的应该是北大吧，我先走了，这里坑不了他第二次了。这病兮兮9月9日买的电脑就不要了，这个坑不要下去，里面是陷阱，
来这个土堆后面玩会电脑。气死我了，这里怎么有岩浆？先把这里堵上，等下别狡猾了。前面有个火把，应该有密室，跳下去看看。看我走位走位走位，我去，赶快跑，这怎么有小白？快走，听到北大惨叫了，这里要用末影珍珠飞过去，前面跳的地方有隐藏方块，等下北大掉到下面，我请他喝他最爱的鸡汤。这里的土堆不对劲，小子的电脑肯定从这里逃跑了。北大来了，接下来有好戏看了。小子，你完了。呵呵，你有本事跳过来啊。看我过去拿捏你。北大鸡汤好喝吗？电脑昨天被北大砸了，来找老王借一台，人呢？哪去了？老王，你的电脑借我玩玩。电脑在二楼，你自己去玩吧。老王，你真是我的好朋友。我去，老王什么时候买了这么多电脑？看看性能怎么样。小子又逃课了。我去，那不是北大吗？完了完了，带上电脑快跑，被北大抓住，没有好果子吃，只能破窗逃跑了。对不起了老王，现在这个角落玩一会，北大应该发现不了我。老王，保安呢？把他交出来，不然你们就完了。我是不会告诉你他上二楼了。还是你识相，二狗上去看看。我去，老王这小子存货不少啊，全部给他砸了，敢带我的学生玩 Make 你完了。这个窗户怎么破了？肯定是小子破窗逃跑了。这里有个岩浆，附近没人，小子肯定跳窗跑了。北大怎么说跳就跳了，我就在他身后，他都没发现我。老王的这电脑质量不行啊，按下这个按钮去另一个地方，这是我的洞府，左面的这些全部都是陷阱，保证北大笑着进来，哭着出去。先在这玩会电脑，这电脑怎么卡在墙里了，给狗，狗都不玩。这里有个按钮，小子肯定从这里逃跑了。这有个山洞，怎么这么多门，一个一个打开看看，我敢肯定里面一定有陷阱，从第一个开始，苦力怕，我就不过去，你能把我怎么样？看我走位走位走位，就这个陷阱还想坑我，你小子回家再玩两年泥巴。这还有个小白，这么简单的陷阱谁能上当啊？去第三个门后面看看，岩浆，我感觉这个还是陷阱，先去旁边的看一看，这是水，那我肯定选这个，傻子才选岩浆。小子，我来咯，我的下界剑早已饥渴难耐了。完了 ，BBQ 了，完了完了！听到爆炸声了，那岂不是此地不安全了？不喝冰红茶，直接跳下去，我超勇的！这里面还有大惊喜等北大。前面看似是一个跑酷，其实它就是一个跑酷，下面被我放了凋零，北大老寒腿，不知道能不能跳过来，再往必经之路放一个屏障。我已经迫不及待听北大惨叫了。这边怎么还能进去？小子的电脑砸了，又是二选一，小子去哪里了呢？那他肯定去岩浆里了。这个老六我真的服了，为什么要逃课？北大来了，北大就凭你，你是不可能跳过来的。你小子，哈哈，这屏障果真厉害，溜了溜了，按下这个按钮出去，我已经在这布置好了火箭，等北大来我就起飞，让他感受一下绝望。你小子倒是跑啊。北大没想到吧，我这有个火箭，我先起飞了，看你怎么抓我。咦，怎么没有反应？哈哈哈，小子，我早已发现你要坐火箭跑，我已经把你的燃料给拿走了，我看你这次往哪里逃。我的下界剑早已饥渴难耐了，让你逃课给我嗝屁。小安，把你的作业拿一下，就可以放学回家了。好的，谢谢老师。北大，你确定这是我的作业吗？怎么这么多？你这是把全班作业都给我了吧？这都被你知道了，由于你老是逃课，所以今天的作业由你来帮全班完成。你小子打我干什么？作业狗都不写，让我玩电脑还行，写作业不可能，前面有我早已布置好的机关，门后面不要去，从这里传送，这玩电脑多是一件美事啊。小子为什么不写作业？
他应该就去前面的门后面了，小心一点别被阴了，这个压力板应该有问题。咦，没有反应，再往前走一下。什么？这是什么？哪里来的铁针？怎么又没有了？就这啊，我还以为。这箱子里有个翘翅，带上飞走。北大怎么也想不到我会飞吧？让我试一下从病西西9.9块买的翘翅，好用不好用？没想到还真的飞起来了，不错不错，真不错。去前面的房子里，我怎么掉下来了？差点把我摔坏。前面是我被北大做的一个陷阱楼，陷阱机关数不胜数，让他笑着进来，哭着出去。毕竟我这个坑人小能手可不是吃醋的，找个地方先玩一会电脑，就这里吧。这里有个按钮，这是什么地方？有个岩浆，还有小子电脑。看看箱子里有什么，一组烟花，没用，附近没人，小子肯定跳岩浆里了。这个箱子千万不能开，这个角落里有个狗洞，把门关上，别让北大看到了。从这个下水道游出去，前面还有陷阱等北大，那个亭子不能去，有陷阱，在这玩电脑等北大。那里好像有个房子，果然有一个，被我发现了吧，小子肯定就在那里，没有车，只能跑过去了。过来了，可累死我了，让我抓到小子，饶不了他。进去看看，怎么这么黑？这里好阴森，前面还有个箱子，让我看看有什么宝贝。去楼上看看，小子，这次我可饶不了你。怎么有水？我不会水啊。这里难道是个水迷宫？居然还真的是，只能慢慢找了，好麻烦。完了，我不行了。前面怎么这么亮？难道有密道？下去看看。北大过去了，那么接下来有好戏看了，他一定好奇怎么有个模型，其实那是假的。我丢，北大怎么没粮？完了完了完了，哎，不对，他好像没发现我，他去另一边找我了，溜了溜了，想让我写作业，不可能。一天不找北大的麻烦，我就浑身难受，北大居然敢玩电脑，制裁，必须制裁。看我的超级无敌暴龙 TNT， 北大升天吧，多放一点，别让他跑了。从这里跳下去，我得赶紧跑，被北大发现我就完了。这里还是比较安全的，前面有我设置的密室，先去密室里，还好带了电脑，不然在密室里有够无聊的。先在这玩会电脑等北大。可恶，我就玩个电脑，怎么被炸了？这肯定是奥安那小子干的，忍一时越长越亏，退一步越想越气，这个下面好像有他的密室，去抓他，必须好好教育一下。前面好像有两个按钮，男左女右。北大怎么还不来，是时候走了。这是我用北大最喜欢的玩具做的垫脚石，我直接用末影珍珠瞬移过去，在这放两个电脑，让北大误以为我被他吓得屁滚尿流。其实真正的出口在岩浆里，门后面有苦力怕，北大肯定不会想到的。我先去这下面，这里有我一把最强之剑，等北大来了扣他，我先玩会电脑等他。这拼夕夕买的电脑就是不行，老是卡墙里。那肯定就是右面了，前面有个狗洞，肯定是小子的密室入口。这不是我最爱的玩具吗？怎么被用来做垫脚石？气死我了，绝对不可饶恕，我才不忍心踩你们。我直接用石头垫过去，我果然是个大聪明。去门后面。喝一瓶冰红茶，去岩浆里看看，小子肯定在岩浆里，这次我跟他拼了。北大你来了。小子，束手就擒吧，我是绝对饶不了你的。北大，等下，你看我手上的是什么？我这最强合金剑可不是闹着玩的。走了，这拼夕夕9.9块买的电脑，狗都不玩。这里看似是一条矿道，其实这下面有陷阱。我直接左脚踏右脚180码速度跑过去，这里有个命令方块，传送另一个陷阱，用水游出去。等下北大过来了，他出不去，我召唤个雷神打败他，北大就准备嗝屁吧。这臭小子，敢打我，你完了。他肯定从这里出去了。这是什么地方？一条矿道，
他肯定坐车逃跑了。这就是我的威慑力，对我下。我直接跑过去，这下你拿我没招了吧？怎么没有路了？这边有个命令方块，点一下。北大，你终于来了。小子，快放我出去，不然等我出去有你好受的。北大，你能出来算我输，我给你准备了个大宝贝，只要我拉下这个拉杆。去看看北大凉了没有，他怎么躺在地上一动不动，看来已经凉了，只能请黑人小哥了。逃离北大十四，我就不信我跑到这里北大还能找到我。我花重金做的城堡里面机关重重，一定要让北大笑着进来哭着出去。我先去楼上玩会电脑，我又从拼夕夕买了一组电脑，看看性能怎么样。小子刚刚好像就是从这里进去了，这里有三个岩浆，根据我的判断，这应该都是假的。哦，大金块，我的了。有个目标，射一下看看有什么。北大真惨，溜了溜了，跟着我的脚步从这里过去，这里利用身法跳过去，以北大的老寒腿应该跳不过来，从这个梯子爬上去。这里有个入口，不过已经被我堵上了，我先在这玩会电脑。可恶，那个目标是假的，又被小子坑了。小子，别让我抓到你，这么多火把，他肯定去楼上了。我慢慢的过去，直接偷袭他一下，让他看看我北大的厉害。走了走了，我在这都听到北大的叫声了。这病兮兮买的电脑就是不行，我的评价是不如隔壁某东。这里坐车去我另一个城堡里，里面也是机关重重。Later. 到了，就是这里了，先跳上去，去前面的宝箱拿一把弓箭。还好我提前在这里做好了准备，等下北大来到这里，我直接一箭下去，他就得凉。这里怎么有个梯子，肯定是小子上去了，刚刚居然敢放凋零打我，这次我真的生气了，真是老虎不发威，当我是病猫。他应该去楼上了，这里应该就是刚刚打我的凋零，我都过来了，你能把我怎么样？打我呀，打我呀，一个字，绝。还是先去抓小子，一会他跑远了，这次我绝对饶不了他。这有个梯子，上去看看，我赌他肯定在这里，如果没有的话，我倒立吃三斤。哼哼，小子等着吧，我手里的斧子早已饥渴难耐了。 Later. 这里居然是假的，气死我了，拆，必须拆，这小子可真阴，前面怎么有个铁轨，想必小子肯定坐车跑了，赶紧坐上车去追。我已经被小子坑了很多次了，今天我要让他尝尝爆炸的滋味。北大，你终于来了。小子束手就擒吧。你看我这是什么，北大。哈哈哈，看你还敢不敢追我。走了走了，这看似是两个命令方块，其实这两个并没有什么用，不要去楼上，从这里跳下去就可以回家了。等下让北大尝尝我的超级无敌暴龙 TNT。 气死我了，气死我了，绝对不可饶恕，这次我绝对不会手下留情了。小子的电脑拆，有两个命令方块，让我按一下，好像并没有什么反应，看来这只是个障眼法，去楼上看看。怎么又有一个？看来小子在最前面了，这应该是别踩金块，看我的表演。什么？校花快跟我去看看北大到底怎么样了，听说他的坤巴烂了，也不知道真假。老师，老师你怎么样了？这我感觉一点也不像生病的样子。我看也是，他不会不想上。胡说，我坤巴疼，没有装病，不懂就别乱叨叨。校花，还有安小子，你俩的作业写完了吗？尼玛，这啥区老师生病了还要检查作业？老师，我都写完了，我举报奥安没写。胡说，是你偷我的作业，你居然拿我的作业充数。什么叫偷？明明小小校花偷我的作业。老师，这是我的作业，你检查一下。你小子转性了，居然写作业，我的检查报告出来了，
帮我去看看结果。老师，你一定没有事的。北大，老王，詹姆，诸神，我看看病状。北大病状两笔晚期，好家伙，还装自己昆巴疼，看我今天坑不坑你就完了。嘿嘿嘿，小妹妹，你别跑。这傻鸟还在做梦。看你以后还装不装病，我先躲到化验室里，这里有我30个月前留下的陷阱。我不是在做梦吗？发生了什么事？肯定是小子，快开门，不然让你写10086本作业。老师，我为啥要写？我又没坑你。你真以为我没看到？差点就让他进来了，可不能让他知道是我坑了他。这按钮可不能按，虽然是出现一个小妹妹，但是她是一个会爆炸的小妹妹。北大看到小妹妹肯定走不动路，我先做玛莎拉蒂跑路，不过前面要及时跳车，不然就会喝鸡汤。这后面是火箭，我现在这玩游戏等老师。晃车和按钮，小子坐车跑了。小妹妹，哇，他怎么知道？原来是陷阱，可恶，坐车去追。老师来了，这下有好戏看了。老师，鸡汤好喝吗？算了，他听不到，我还是走了。这火箭的终点是陷阱，不能去。前面有我的隐藏门，我可以下去。这是我的商店，专门卖玩具的。只要我穿上衣服，那么老师肯定就认不出我来。那么接下来就等老师过来吧。天上有房子，他不会去天上了吧？这刚好有火箭，我必须去追上去，看个究竟。把脚下这方块拆了，我就能起飞。只消耗2.5秒就上来了，不过这门怎么是开？老板，你有没有看到一只鸡？没有，我只是个卖玩具的。我是北大的，北大清华的，清华美女的。什么玩意？你想干嘛？送我一个美女，谢谢你。1000绿宝石概不赊账。看到我手里的东西了吗？别给脸不要脸。你等着，我给你拿1000个美女。上次的教训我还没吃够，北大又在那里发呆，这次非得给他一个教训尝尝，把他的家给炸了，偷偷的别让他发现了。他在哪里发呆，看我给他一个大惊喜。快跑，别误伤我了，前面有我的密室。还是先听一下北大的惨叫。北大凉了，先去我的密室里，这里是我做的活塞，可以为我拖延一会时间。这里有个金块，就当给北大的修房的费用吧。这里得用身法过去，不过以北大的老寒腿是过不来的，我就先走了，让北大在这待着吧。去这个门后面，这里才是我的密室。这个火把下面有陷阱，给北大放个压力板，北大一定不会想到这里有陷阱吧。我先坐上矿车跑路，先在这玩会电脑，刚好在病西西买的电脑。这电脑果然不能玩，都卡墙里了。什么个情况？我就发一会呆，怎么爆炸了？这肯定是奥安那小子干的，他刚刚好像就是从这边跳下去了。赶紧追，别让他跑了。这怎么是个活塞？还有个门，进去看看。大金块，我的了，就当我修房子的费用了。前面这个活塞可难不倒我，这都是我几百年前玩剩下的东西。终于过来了，怎么这么多门？这应该都是障眼法。有水，小子肯定从这跳下去了，这次可不能让他跑了。看看门后面有没有出口，刚刚那个下面居然是虚空，气死我了。这次我要开，有个压力板，气死我了，气死我了。这有个按钮，还有铁轨，这次可不能再被骗了。先按一下按钮，铁轨应该是假的。该走了，此地不安全了，下次这种电脑狗都不买。赶紧跑，不能让北大抓到了。后面这个门才是真的，这是我坐的水电梯，游上去。Later. 先在这玩会电脑，一会北大上来了把他打下去。反正这个矿车我是不会坐的，前面有个门，进去看看。水电梯上去，我的大刀早已饥渴难耐了。
这边还有一个，肯定是这个了。小子，这次我绝对饶不了你。北大来了，他肯定还在好奇这是在哪里。小子，你完了，敢炸我的房子，你胆子也太大了，这次耶稣也留不住你。我说的。你确定吗？北大，下去吧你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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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这是什么东西？我去北大的家。哇哦！我去北大的家什么时候这么好了？看来是新买的，那我必须给他一个大惊喜啊！超级无敌暴龙 TNT， 不帅不帅，点燃我就跑，千万别误伤我了。先去前面的狗洞里，下面有我的密室。现在看，我去，没想到这超级无敌暴龙 TNT 威力还挺大。先去我的密室里面。这里面有很多陷阱，保证让北大笑着进来哭着出去。我先在这玩会电脑。这是什么情况？我就出去买个菜，我的家怎么没了？这肯定是奥安那小子干的。前面的树不对劲，这里肯定有他的密室。小子，千万别让我抓到你。有个狗洞，跳下去看看，以我多年的经验，他肯定会躲在这里。束手就擒吧，小子。前面有条路，不对，角落里好像是个活板门，上面的应该是障眼法，这里才是真的。下面是什么？怎么绿绿的？救命啊！看来北大已经感受到了我的苦力怕的厉害，用末影珍珠传送到这里面去。刚刚玩电脑那里有我为他准备了他最爱的鸡汤，我先去前面玩会电脑，就在这里吧。没想到这里居然是陷阱，这次是我眼拙了。不要灰心，失败是成功他吗？前面怎么这么亮？有个命令方块，去按一下。谁能帮我问问北大鸡汤好喝不好喝？从这个梯子爬上去，这有我做的炮爷抽鸡，按一下按钮就会飞到对面。准备好了？好嘞，干干了，兄弟们！炮爷抽鸡。低调低调，完美落地。等下北大飞过来，我直接把他打下去。先玩会我的世界。这边的土不对劲，小子敢喂我喝鸡汤，等下抓到他，我要喂他屎桶。老虎不发威，当我是病猫是吧？爬上去看看。我来。吆喝，没想到北大你也能找到这里，你要是能飞过来，我当场倒立吃三斤。小子，这可是你说的。北大人呢？不会飞太空去了吧？就这啊，我还以为有多狠呢。嗨，我又来了。小子，你要吃三斤什么？我什么都不吃，下去吧你。哈哈，北大真惨，就这还想抓我？不可能，该走了，这地方不安全了。这是一个启动台，这个按钮千万千万不要点，点了就会被关进监狱里。我不行过去，北大肯定会好奇，其实会被传送到前面的鸡眼房子里。我先布置个超级无敌暴龙 TNT， 北大出来直接嗝屁，继续玩我的世界。小子跑哪里去了？这个方块跟我头上的帽子一个颜色，真好看。这有个命令方块，过去按一下。小子，快放我出去，不然我对你不客气了。北大，你敢打我的电脑？虽然是我在拼夕夕9月9日买的，你还敢挥拳，你完了。小子，你赶紧祈求我出不去。北大，看来我得超级无敌暴龙 TNT 你还没吃够，毁灭吧，我累了。看你还敢不敢跟我作对。这我的世界是真好玩啊。怎么有羊叫？出去看看。哟，那不是北大吗？他居然在烤羊肉串，不叫我必须拿捏。看我的超级无敌暴龙 TNT。 哇，这超级无敌暴龙 TNT 果然厉害，这就是不叫我的代价，拿上我拼夕夕9月9日买的电脑跑路。这质量不行，大家一定不要学我在病夕夕买。这个门下面是陷阱，从这里游过去，这里才是出口。玩会电脑。可恶，我不就烤个羊肉串，怎么有人从背后炸我？这是机关，肯定是奥安那小子干的，我都不用猜了。为什么老是给我作对？气死我了，必须抓到他教育一下。
就有个门，下去看看，他应该就在这下面。看来北大已经感受到了我的超级无敌暴龙苦力怕的厉害，从这个梯子爬上去，这里有个按钮，按一下就会传送到天上。出发，这个拉杆千万不要动，动了就会嗝屁。我把这个铁门拆了过去，然后再给它装上，让北大误以为我是拉拉杆过去的。我先在这玩会电脑。没想到这里还有条路，这小子可真阴啊。这里有个命令方块，按一下过来了，有个拉杆，看来小刚刚好像听到了一声惨叫，不出意外的话应该是北大拿电脑跑路。这里有屏障，从这里过去，悄悄的，别掉下去了，这里应该就安全了。我先玩会电脑。这个门后面居然连着一个陷阱，这小子真狗，气死我了。没有人，前面有两个命令方块，跳过去看看，肯定有一个真的。小子，千万别让我抓到你。那左面这个是假的，右面的肯定是真的吧？小子，别跑了。旁边好像有屏障。北大，你终于来了，下去吧你。北大可真惨，笑死我了，我跳下去回家玩电脑去了。老李，北大19。小子被我抓到了吧？我丢，北大什么时候过来的？快跑快跑，千万不能被他抓到了。好不容易跑到这里了，我才不想回去写作业。这里有我种的参天大树，按下这个按钮去上面。上来了，这上面有很多陷阱，一定要小心。玩一下并吸吸9.9的电脑。小子人呢？刚刚还在这里。前面的浮空之城好帅啊，等我有钱了也要买一个。还有这棵参天大树，刚刚好像看到小子进去了，别让我抓到你。老师逃课，我的优秀教师奖又没了，怎么有鸡汤？小子肯定顺着藤蔓爬上去了，让我来。刚刚是不是有个按钮？果然有，按一下看看。气死我了，好不容易爬到一半，中间居然有陷阱，这个老六我服了。北大来了，小子把电脑交出来，再跟我回去上课。北大不上课行不行？不行。那下去吧你。北大可真惨，这9.9的电脑也不要了，只能一次性玩。前面的按钮千万不要按，这是我给北大准备的鸡汤。其实这后面有个命令方块，按一下就会来到我的浮空之城。不说了，玩会电脑。气死我了，小子敢打我，等我抓到他必须奖励100套练习手册。有个按钮，来。看来北大已经喝到我为他准备的鸡汤了。前面这是个选择题，问的北大一共喝过多少次鸡汤。这个隐藏门后面有个陷阱，还有这个，全部都是陷阱。我从这里挖过去，顺手把路给堵上。这里有我提前放的箱子，里面有一把弓和一击必杀的弓箭。等下北大来了，直接让他嗝屁。又被坑了，这里还有个命令方块。这里好像到了浮空之城，小子家里居然这么有钱。不过这也阻止不了我教育他的决心。选择题，我一共喝过多少次鸡汤？我掐指一算，肯定是20次。怎么可能不对？难道是我算错了？这边的石头不对劲，挖开看看，果然有个密道。现在都有石头门了，是我孤闻寡陋了。去里面看看，有个箱子，怎么什么也没有？哦，下面还有一个，肯定是小子的藏宝地点，让他一直坑我，那里面的宝贝我就不客气了。行，我看看是什么。我去，好多钻石块，归我了。这就是坑我。怎么这么多陷阱？左面的石头挖开看看。小子被我逮到了吧？北大，你怎么才来？我都等你好久了。这病西西买的弓箭果然厉害，下次我还买。溜了，去我的卧室玩电脑去了。对了，这个电脑不能给北大留，他也想玩我的世界，不可能。我的世界真好玩，真。谁打我？小子，
快跟我回去上课。上个鬼啊，赶紧去我的密室里，这是我为北大准备的跑酷，真正的通道在鸡汤下面，想抓我回去上课，这怎么可能？先在这玩一会并嘻嘻9.9块买的电脑。小子，跑这么快，先让他跑10分钟，我把他的电脑砸了，这下我看你玩什么。他刚刚好像就是从这里下去了，以我的判断，下面肯定有密室，被我猜中了吧，还给我准备了个跑酷，不知道跑酷是我的强项吗？他应该就在门后面。你妹的，吓我一跳。看来北大已经被我的南瓜骑士吓到了，该走了，此地已经不安全了，这面全部都是陷阱，从后面这个土方块挖过去，这里才是真正的密室，等下在脚下放个压力板，等北大过来直接嗝屁，怎么这么黑，先把电脑放地上，然后再放个压力板，现在万事俱备，只欠东风了。那这里不是真正的通道，出口肯定在岩浆下面了，小子千万别让我抓到你，果然在这里，被我猜中了吧。小子，这种密室是怎么想出来的啊？有个命令方块和一幅画，看看画后面有什么，怎么又是岩浆？这个命令方块没有按钮，箱子里有一瓶冰红茶，小子肯定跳岩浆里跑路了，这次让我抓到你，饶不了你小子，跳下去赶紧追，早知道就不应该让他跑十分钟。等等，下面是这个居然是假的，那肯定用命令方块跑了，只不过用了什么方法把按钮给拆了。我要飞的，这个方块不一样，打开看看，你小子果然在这里，束手就擒吧。哈哈，北大还没看到脚下的压力板吧，活该，把电脑拆了跑路。观众朋友们，拼夕夕的电脑千万不要买，质量真的太差了，后面有个按钮，按一下我就走了，这前面是我为北大准备的监狱，等下他过来把他关在这里面，这里还有他最爱的鸡汤。北大，你被我关起来了吧？你看我手上是什么？完了，BBQ。小子，你的钻石还挺多啊，全部花了，这个不错，这个也不错，全部买买买。不要啊北大，不要动我的钻石，我错了。